吃的，保质期是90天，收到货都是新日期，咱们家全都是现做现发，真的好吃，谢谢。你觉得谁送上了吗？还有最后10单啊，到手这么一箱，净重1斤2两，9块9哈，拿出来吧。这么一箱1斤2两，9块9包邮啊。买了一箱好吃还买，谢谢。拿走了啊，太古饼，没有拍的抓紧拍吧啊。你在今天充上电还没充满。